国女子泪眼汪汪，情绪激动。原来她被人指控上火车没戴口罩，还爆粗口。我们在台铁上面，然后有一个外国人他不愿意戴口罩，这样我们现在报警。因为我想说我没有办法直接强迫他戴，所以我想说请就是可能执法人员或是有这个权利的人来做。被骂的台湾女生鼓起勇气站出来。原来17号这列台铁的1174列车开往台中的方向时，一名外国籍女乘客没有戴口罩，隔壁乘客不好意思说，就请清洁员协助告诉列车长。没想到会中文的外国女子听到瞬间气炸飙脏话，一旁男乘客出面劝阻，却被她比中指，还不断咆哮。直到列车长现身，这才冷静下来。我们有几站到台中？现在到台中的时间我看一下，没有，现在在哪里？下一站是应该是新竹啦。问题是我睡着的时候，我起来我就咳嗽，因为我在这个睡的时候我就会咳嗽。列车长原本安排外国女子到哺乳室乘坐，但女乘客用在密闭空间理由拒绝，只愿意到另一个车厢站到台中。但等到警方上前，外国女子又失控了。好说歹说后，外国女子乖乖配合下车，但在疫情严峻时期，民众看见没戴口罩外国旅客，难免会人心惶惶。3立新闻李先琪、张启云台北采访报道。